感谢我们这十年的资深的一个义工啊，十年其实是一个不短的一个岁月哈、啊。那十年可以在艺术史上面可以看到艺术的一个转换啊。那我们相信他们之所以愿意在一个同样一个单位呢做义工做十年呢，一个是他自己本身有这样的一个社会服务的热忱，第二个是对艺术，尤其是当代艺术。在这里面可能也得到一个成长的喜悦啊！再一次啊，借这个机会，谢谢他们，也希望大家给他们多多鼓励，谢谢。讲到玉霞阿姨，万岁嘛要老落呀、啊！哦，玉霞阿姨是我们这里最有气质，然后也是就是玉霞阿姨的字啊，我上礼拜看她写春联。台湾玉霞阿姨的字真的很漂亮，所以大家有机会可以叫玉霞阿姨帮大家写春联。她会粤剧哦，她有学粤剧，她会唱，等有机会啊，当然可以请她上台展露一下她的才艺。然后希望玉霞阿姨早日开演唱会，希望你真的把你的拿手才艺表现给我们看，谢谢。戴琳。是一个美女啊，她是大美人，很喜欢跟她在一起。她有在她在的时候，那笑声是啊，让人家有点感觉。现在今天的阳光那么好，哇！戴琳她是一个哇非常热情奔放的一个女孩子。戴琳，你还是我看的那么美丽，永远那么美丽。戴琳呢是个天生的贵妇。很有气质，可是重要是我觉得他人很好，没有架子，很好相处。祝他青春永驻，年年快乐，日日快乐，越来越苗条。他希望他的脸是瓜子脸这样子啊，戴琳哦，你那么漂亮，有快乐的心情就会呈现他美丽天天的美丽。继续把你的阳光跟开朗带到当代，再来祝福他在龙年。一切都是顺利的。唱一首好汉，帮着去上战场。父子给我的感觉也是非常热心，而且非常和蔼可亲。他让我的感觉是一种长辈的一种尊敬。发现他吃素，然后他其实吃得很虔诚。十年哦，好快哦！我每次看到你哦，就像好像大姐姐来了。你都会拥抱我，我好喜欢你啊！在当代认识以后，才知道他也在美术馆值班，所以就有点更亲切的感觉。讲到父子阿姨，目屎流落已经是无够啊啦！哦，父子阿姨真的，就是他真的是让人家很感恩的一个人。他还做了生日蛋糕，去年做了生日蛋糕超好吃的，是花贵的那种生日蛋糕，我最爱父子阿姨了。自己已经到这个年纪的时候，也是要好好的那个保养身体。平常在别的地方做志工也很辛苦，希望你们保护身体。今年开始一定就会大吉大利，所以也希望富宅今年也大吉大利。妮美最可爱了，她每次都说：“哎。”你怎么跑到哪里去了？都没看到你。我说啊，我就是故意要躲你。妮美，很像一个亲子教养的书，就是不是叫你就是小孩子要得第一名，然后妈妈要很多认真。他是那种就是让人家会觉得，很温柔，然后很愿意倾听小孩子的那种妈妈。然后我知道他也想偷偷观察别人。我是觉得他对我不错，是我的好邻居。有时候会做一些不错的东西给我吃，让我觉得好幸福。英美啊，我是觉得她是当代的美女耶，真的，我每次看到她都觉得她好漂亮。那我也要祝英美越来越年轻，越来越美丽，越来越快乐。英美，请继续保持你那微笑的笑容。当然祝福她青春永驻了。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那家竹牌在东方，一过芬芳，天鹅顶上荡漾。